您好，观众朋友，欢迎打开新闻周刊。昨天5月3号是新闻周刊开播10周年的日子，在这个急速变化的时代里，一个电视栏目能播出10年不容易。这其中最离不开也最该感谢的是电视机前的您一路的关注与关爱，这种陪伴已经像奢侈品一样稀缺和珍贵。今天则是新闻周刊第2个10年的第一天，鼓足勇气说再走10年，难也不难。一方面是您的陪伴，另一方面是我们必须明白并且要坚持，对于新闻周刊来说，周刊不重要，新闻永远是最重要的。这样新闻周刊每期节目的水平可能有高有低，但是做节目的心该有一贯的敬畏和认真，也只有这样，下一个10年才是我们共同期待的旅程。再次要感谢您。好了，接下来咱们共同走进本周。5一小长假景区的门票价格再成焦点。虽然假期之前国家发改委刚刚宣布5一期间1200余家景区都将提供优惠票价，整体降价幅度将近20%，可事实上如此看似声势浩大含金量不小的优惠，在一些景区却成了种种含水的文字游戏。其中一些类似八达岭长城的著名景区根本不在降价之列，有些虽做出了降价姿态，但优惠时间却放在了假期之前或者之后的几天错峰应对，还有的则是先涨价后降价。四川峨眉山在年初刚刚把门票从150元上调为185元，此番5一优惠虽然降到165元，不过比起涨价前还是贵出了15元。而在此前因为148元门票一票制而深陷舆论漩涡的湖南凤凰古城，这个本该火爆的假期生意却是格外清淡。据当地旅游业经营者称，客流量比往年少了一半。而就在五一当天，凤凰县一处吊桥突然倾斜，导致37名游客落水，所幸并无伤亡。当地官方称，事故是因为钢绞线拉锁的拉钩受力力度断裂，该吊桥为私营业主修建，日常管理维护并不到位。狐狸、水貂、老鼠，对于这些没有经过检验检疫的动物肉制品，有人添加上明胶、胭脂红、消炎后，就敢冒充成羊肉肆意销售。更有甚者，还有人在把非法收购的死羊羔宰杀后，当发现羊肉颜色发黑、农药气味浓重，就把肉放进冰箱冷冻后再进行出售，最终导致多人中毒、一人死亡。周四，在公安部公布的10起肉制品犯罪典型案例中，如此细节令人吃惊。在最近一轮各地打击食品犯罪、保卫餐桌安全的专项行动中，又有2000多起案件被侦破，其中包括注水肉、假牛羊肉、病死肉、有毒有害肉制品等等各种大案要案。此外，3500多名嫌疑人被抓获，在被捣毁的1721个各种黑工厂、黑作坊、黑窝点、黑市场中，既有规模小、加工卫生条件恶劣、严重不符合食品安全标准的，也有规模大、产供销链条完整、有正规生产资质的。面对复杂多样的犯罪手段、规模庞大的犯罪群体，保卫餐桌的安全除了一次次的打击，显然还需要更多的有效办法。最近发生在河北平山一家幼儿园的悲剧刺痛人心。2名年仅5、6岁的女童在去幼儿园的路上，捡到一个用塑料袋包装的不明物，内有一支铅笔、一个笔记本和一瓶没开封的酸奶。他们将酸奶饮用后，很快中毒，先后死亡。而导致这场悲剧的原因，竟是源于当地一家幼儿园负责人和一名村民对当地另一家幼儿园的报复。据警方调查，因生源问题产生矛盾，犯罪嫌疑人为了给其竞争的幼儿园造成影响，他们以铅笔、笔记本为诱饵，在酸奶中放入毒鼠强，并投放在了孩子上学的必经之路上，最终导致2名无辜的儿童成为两家幼儿园之间矛盾的牺牲品。周三，2名犯罪嫌疑人因涉嫌投放危险物质罪被刑事拘留。今天我们要关注的话题很离奇、很现实，也很沉重。在陕西省商南县，3天时间里，几个村子里有6位老人遇害，最后是半个月里一共7位老人遇害。
这七位老人有一个共同特点，都是农村的留守老人，家里的儿女在外打工，而犯罪嫌疑人的犯罪手法也很相似，是先打探在外打工的儿女有可能给老人家寄了钱，钱虽然不多，却成了他犯罪的动机，最后入户谋财害命。现如今犯罪嫌疑人已经被捉捕归案，是一个刑满释放的人员，生活没有着落，就打上了偏远山村里留守老人的主意，制造了这一起又一起让人气愤心碎也必须沉思的惨案。这是一个个案，然而案件的背后却暴露出现实生活中很多农村留守老人的生活困境和安全困境，为此我们该怎么办？新闻周刊本周试点关注，谁为留守老人报平安？五一期间，陕西省商南县十里坪镇陆续寄出了400多封信，收信人是在外打工的村民，心里希望打工者能多给家里打电话，及时了解老人的近况。信寄出去了，黑沟村也迎来了新一天的生活，一切看上去都很平静，但村民孙开成家的大门口却再也不会有老两口忙碌的身影了。发现的是第三天了，3号发生的事情，我5号中午，他邻居看到说，哎，那么是上山做活干活去了，门发生事情是门锁的，屋里也没得啥异常。第二天才发现说是门锁2天了要。经过几次撤乡并镇，十里坪镇如今是陕西商南县面积最大的乡镇，321平方公里的山区里，分散着18000多人口，地广人稀。而黑沟村就坐落在大山深处，孙开成在黑沟村生活了一辈子，59岁的他是聋哑人，两个儿子都在外打工，家里只有他与同样聋哑的妻子两个人。看看到是窗户上能竹，我们这种竹棍一腾开了，一发现是人都死了。遇害2天后，孙开成夫妇才被同村的人发现，而随后赶来的民警又在调查中发现了更让人震惊的事情，距离孙家不远的陈义学家竟然是另一个命案现场。陈义学和党翠兰夫妇都是70多岁的老人，他们同样死于家中，财物被盗。事发现场就是这会儿的，但这三间房啥地用上个的，出事这个人是在北土沟这间房，被害人就在这个屋里。一天之内4位老人遇害，黑沟村笼罩在惊慌之中，子女不在身边的老人们都担惊受怕，村里甚至要求所有人夜间出行必须有人作伴。在原来以前了，没出这个事以前，我们这没出过事，觉得很正常样的啊。出这个事以后有点惊慌，晚上了一到3点我们都把大门都插了，一晚上不开门。4月6号，经过紧密排查，警方在另一个村子将犯罪嫌疑人陈某抓获。33岁的陈某交代，自己因为经济拮据，打起了抢劫留守老人的主意，而他犯下的命案远不止这2起。犯罪嫌疑人现在我们镇的红叶村杀死了一个人，然后逃逸到另外的一个黑沟村，杀死了4个人，然后由黑沟村逃逸到临近的三阳县镇子村，杀死了2个人，总共是7个人。在警方的记录中，陈某此前就曾因抢劫获刑10年，出狱后没有固定工作，他以买羊为由来到留守老人家中，享受了好酒好菜的热情招待后谋财害命。在黑沟村这样的偏僻地区，大部分年轻人都在外打工，留守的老人们行动不便，居住分散，在遇害后甚至没有人能及时发现，这让陈某一次次得手。意思这些人呢都散居在这个三大沟深的地方，交通不便。第二个原因的是这会儿都反应比较迟钝，缺乏抵抗力。三是这个地方呢是与湖北接壤，所以便于作案以后逃逸。孙开成遇害后，他的大姐赶来帮忙，这位68岁的老人3个孩子也都在外打工。尽管发生了这样的惨剧，
他依然劝说孩子们出去挣钱，否则没有出路。在陕西省老龄委全省农村老龄问题调查中，农村留守老人有34%的人过去两年曾发生过不同类型的意外，不少老年人遇到困难时很难得到及时救助。2011年，湖南娄底甚至发生过留守老人猝死后无人发觉，仅有1岁8个月大的孙女独自守候奶奶的尸体1周之久的事件。当大量农村的青壮劳动力往城市移动，空心化的家庭让留守老人成为被遗忘的角落。案件侦破之后，由于惨案发生而一直提心吊胆的留守老人们终于松了一口气，但仅仅是一瞬间的放松而已。接下来什么能保卫他们的安全？什么能让他们在关键时刻不再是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局面有没有改变呢？很快，当地政府紧急调拨资金，为各家各户安装了警铃。一旦出现意外，警铃的声音300米之内都能听到。也许这不能彻底为老人带来安全，但起码可以震慑犯罪分子。而且这一个警铃不仅防犯罪，还要应对农村中留守老人时常遇到的困难，比如突然病了怎么办，突然发生了意外怎么办。这不是随便提出来的问题，而是现今农村躲也躲不开的现实问题。儿子一个在新疆，两个在内蒙，没儿打工，都出去打工啊！20多岁娃子没有上学了，出去打工。五一小长假过后，一些在附近打工的年轻人在短暂的回家之后又都离开了，黑沟村又恢复了往日的冷清。据介绍，黑沟村有1300多人，外出务工的就有500人，占劳动力70%以上。黑沟村的留守老人大概有30多户。案件发生后，虽然很多在外务工的子女都曾打电话回来询问情况，但是由于路途太远，专程回来的人并不多。娃子要是想路转的一趟都得好几百，那坐车或坐啥子或坐就是坐火车也得几天，也得几天几夜，那没得法，那你就是想也没得法。由于村里没有通电话，通讯只能靠手机，而记者在两个村子走访的11户留守老人，只有1户儿女给买了手机，也就是说，如果儿女不回来，老人就无法和他们联系。这个发生命案的第二现场的徐家人，他两个孩子在外边打工，4年都没有给家庭联系过，两个老的在家里了，就是以上山挖药材为生，所缺乏这种关爱。因为为了生计，为了儿童上学，必须要出去打工，所以呢，这个打工又带不走这个父母，所以父母年龄大了，只能留在家里。这样一来呢，就是造成了我们这个村上这个留守这个老人呢，是个严重的这个问题。目前，我国60岁以上老人已经有1.85亿，农村老人超过1亿，其中农村留守老人4000多万。占农村老年人口的37%，也就是说，大约每3位农村老人中就有1位是留守老人。陕西的案件暴露出的问题是，我们在城镇化发展过程当中，整个4000多万的这么一个群体所面临的各种各样的问题。这些你都是自己吃还是拿出去卖？自己去的。自己吃？自己吃，买的。吃不了吧，这么多。这位正在地里忙活的老人名叫吴志英，家住湖南凤凰县三拱桥乡阳光村，今年68岁，眼前的整块地就是他一个人种的。老伴已经去世12年，有2个儿子在浙江打工，只有春节才能回家一趟。10几年来，他独自带着孙女在家务农。我儿子70岁了，那要都要走，你干这个，你干这个轻点，我哪样都要走。对于吴志英来说，如果不下地种粮种菜，生活将更加困难。因为虽然儿子每年给他寄回1000元钱，他每个月也可以领到55元的农村养老保险金，但带着一个读中学的孙女，这点钱远远不够。为了增加点收入，快70岁的人了，还经常要下到1米多深的河里
捕小虾来卖。卖是卖一斤油，两斤油，柴油啊，柴油现在8块了，有10多块，在里卖点，哪里卖点，有卖点2笔农药，农药，完了才回，完了。然而，除了劳动繁重、经济困难外，让吴志英觉得更难忍受的还是留守的孤单。平时就不爱串门的他，老伴去世后就更没人说话了。由于家里还没有电话，吴志英和儿子大半年没有联系过了。儿子，你到外面打工，好好注意身体。妈妈在家里很想你，有时间你回来看看妈妈。养儿防老是中国农村传统的养老模式，但是随着近年来农村青壮年大量外出打工，不仅打工子女无法给父母提供照料和关怀，农业生产、照看孙辈等压力又都压在了留守老人身上。很多留守老人说，如今他们有三怕：一怕生病，二怕花钱，三怕过节。希望他们都在身边，都在身边当流氓，他挣不来钱，没么。这些照片是来自广东、江西、湖南、重庆、四川的8位乡村记录者，返回自己出生长大的农村，走进家乡的老人拍摄的。他们专门选择在打工者密集的地区进行展览，希望通过这些图片唤起外来务工者和全社会对农村空巢老人的关怀。希望小小的一点，能够让越来越多的人去关注、去认识，然后越来越多的人去反思这样的问题，还有它背后的原因，来解决这些问题。惨案的发生让很多没有警铃的村庄安上了警铃，这让老人安了一些心。也许事发之后不断往家里打回电话的儿女们也会因此放心一点。但是为留守老人安装警铃的行为并不是因为这起案件而起，其实在陕西的商洛，警铃入户的工作已经推进了很多年，而且有成效，犯罪率在下降。但问题并非一帆风顺，由于当地政府缺钱，每家仅仅40元的警铃安装费出不起，农户要自己出钱。但偏远山村里的农户就为难，拿不出来，安装警铃的事儿也就放下了。直到又出了大事儿，表面上看问题出在钱上，但是仔细的探究又不仅仅只是个钱的问题。这有坏人来你家的时候，人家不方便喊人，不方便喊邻居来帮你忙的时候，你就到后面门后边帮着一按，喇叭就叫开了，然后左邻右舍都知道你，你家有情况，然后都敢来帮你忙。为了避免再有类似威胁老人们生命财产安全的事情发生，商南县紧急调拨资金为老人们安装这种遥控警铃。在本周，黑沟村所在的十里坪镇已完成安装1060套警铃。对于看上去有些破旧的老屋来说，这些警铃很是显眼。有警报器一按的话，张胆子啊，张胆子。看着新安装的警铃，老人们暂时松了一口气。但事实上，警铃入户的工作在商南县所属的商洛市已经实施了差不多10年左右的时间，但因为缺钱等原因，这个偏僻的山村并没能安装。落下的课必须补上，但更重要的是当地的政府有关部门应该系统反省一下当地的老龄工作，同时呢，要把这个空巢老年的问题纳入当地的经济社会发展中重大的议事日程来去解决。案情发生后，商南县派出了13个工作队，挨家挨户走访排查，落实每一户的监护者。而镇上也按照统一的部署安排，组织帮扶小组入村入户。是组织啊，全镇这个镇村组3级干部，将近10位多人。对全镇19个村、129个族里所有空巢老人和孤寡老人，
进行一对一的帮扶和关注。主要还是落实到基层的这干部党员身上，这村村干部这些户的也看一看，这旁的想不出来啥更好的办法。尽管在做着亡羊补牢的补救措施，但商南县的民政官员也表露出力不从心的无奈。显然，维护农村留守老人的各方面权益，并不是简单的紧邻入户或者基层干部一对一帮扶就可以解决的。包括农村留守老年人在内的农村老年人的所有问题，我们都可以从城镇化的过程当中找到它的原因。主要就是我们在过去的城镇化的发展战略里面，没有充分考虑到年轻人走了以后我们的老年人怎么办的问题。商南县是一个人口只有24万的小县，如今除了外出打工的，剩下的人里面有8000多都是留守老人。县城里的老人可以方便地聚在一起，但如何照顾安排好这些生活在偏远山区老人的生活，却一直是当地民政部门难以解决的问题。建上来这个城市社区的建设，这个老年人日间照料中心，这会经营的这种农村的嘞，只能开展老年这个孤独式的，因为它资质比较分散，它都服务很少一部分人，这个之间的代价就太，就说是从投资效益上讲，这根本就是不划算的，也是不可能完成的事情。我们预测呢，到2040年之前，农村的老龄化程度要高于城镇。所以他们这么大一个群体的养老、医疗和这个服务的问题，确实是个重大的挑战。首先，把这个理念应该把它作为我们对下一步的新型城镇化的这个发展战略的这个顶层设计上，把它纳入到这么一个这个框架里面来。显然，农村老人的养老并不是商南县自身独有的难题。2009年，国务院推行新农保，能给农村老人们每月提供55元的保障，但除此之外，农村的养老问题几乎成了一个被遗忘的角落，甚至在很多养老话题的研讨会上，因为没有相关政策的支持，主持人都会特意加上一句，今天的议题不包括农村老人的养老。但随着农村老人数量突破1亿关口，其中4000多万又是留守老人，这样的有意无意间的忽略还能继续多久呢？农村的留守老年人问题，它是我们整个经济社会发展过程中间一个重要的现象。我们不要仅仅把这个农村的空巢老年人当作一个简单的一个民生的问题，也不能简单的看作一个是社会治安的问题，更不能看作是一个农村空巢老年人十分可怜的问题，而是要把它作为人口老龄化对整个国家经济社会发展的一个重大的问题。在案件发生的过程中，一个细节耐人寻味，犯罪嫌疑人到了老人家还得到做菜喝酒的款待，一方面说明留守老人善良好客单纯，二来也是生活单调寂寞，来了的都是客，对这样的老人下手，犯罪嫌疑人丧尽天良。可是另一方面，农村留守老人的生活现状也真的让人担心。现在的农村由于打工潮的冲击，村子里大多剩下了3861999部队，38是妇女，61是儿童，99是老人家。留守儿童、留守老人各自都有各自的问题，归根到底其实是一个问题，城乡的差别和经济欠发展，不从根子上重视和解决问题，悲剧还会发生。但是我们于心能忍吗？割喉、砸车、纵火烧人、见人就杀，陆续披露的新疆巴楚423案暴力恐怖分子的犯罪细节让人发指。上周二，这一暴恐团伙在家中制造火药时被巡查干部发现，他们随即将这3名干部残忍的割喉杀害，又将赶来的9名民警和基层干部逼至屋内并纵火烧死。随后他们冲出作案现场，挥着1米多长的铁刀，不分性别和民族，见人就砍，又烧毁民宅、砸毁汽车，攻击镇政府和派出所。本周25名暴恐团伙成员全部归案，一起原定于今年夏天发动的恐怖活动得以避免，为此15名民警和基层干部英勇牺牲。
要重新调查郭美美事件，一天不说清楚，红会就一天无法恢复公信力。最近作为中国红十字会社会监督委员会的新闻发言人，王勇一番表态迅速引起关注。而对此，红会方面则很快回应称，郭美美的问题早在2011年年底就有了最后的调查结论，红会将维持这一结论。所谓重查，只是两位委员的个人提议。随即王勇再次发声称，将在6月中上旬社监委的上半年年会上把重查提案上交大会商议，若多数委员同意，将迅速展开重查，并称社监委作为第三方独立机构，一旦决定重查，红会应予配合。如今重查与否尚无定论，但究竟用什么重塑红会公信，却已成必须直面的当务之急。或许在王勇重查郭美美的提议之外，还需更多智慧和务实的努力。他们在外国曾有着涉嫌性侵儿童的前科，可来了中国却成为与中国学生朝夕相处的杨老师。涉嫌在11年前性侵儿童的英国通缉犯，摇身一变竟在北京等地当起外教，连外国专家证也拿到了手。直到他在外国网站的通缉照片被学生认出，才被警方抓获。而另一名曾有性侵前科的美国教师，在南京执教长达5年，直到去年离开也没被发现。一连串的事件突然让公众意识到问题的严重，他们的如此背景在入境时为何无从得知？而本该尤其慎重用人的学校，在聘用外教时又为何会如此大意？而如此潜伏中的问题外教还有多少？四次捐出毕生积蓄，难道他是个职业捐款托？这几天如此接连而来的质疑，让沈阳的百岁老人观音汉感到很冤枉。庐山地震之后，他马上就把手头10万多元的存款捐给了灾区，这一举动被一些媒体形容为老人捐出毕生积蓄。而事实上，20年来观音汉已经捐款8次，总额近30万，每次都是拿出手头的全部存款。而一直被媒体关注的他，曾多次被报道描写为捐出毕生积蓄。然而这一次看似善意的用词夸张，却给老人带来了无尽的烦恼。有些心寒的观音汉说，自己没想过出名得利，更没受过谁的指令，善款是从退休金里省出来的，自己唯一的希望就是能够帮助灾民。转变，不管是转变形象还是转变身份，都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在国外，有犯罪前科的人一转身成了中国的外教，大家会感到惊讶和担心。为此要反思的绝不是中国一方面，而是要以此为鉴，如何更细致、更畅通、更迅速地完成国与国之间警方的合作。同时在教师资格审查方面也要更用心，这样才可以减少漏洞。对于大家持续关注的红会形象的转变，其实是不是重查郭美美事件不是关键。一来查过并且有结论，再查也很难发明出什么新东西；二来指望重查郭美美事件就可以让红会形象大转，属于太过一厢情愿也太天真的想法。红会想要重建信任，需要扎实的清查老问题，不出新问题，公开透明改机制，除此无路。好了，接下来共同走进新闻周刊选出的本周人物，他是我们熟悉的面孔，但是转变了一个身份。因为这是我第一次做这件事情，然后包括我问我所有的朋友，我说你们怎么看我做这件事情，他们的答案80%说因为那不是你理想吗。我说哦，我通别人的口中我说哦，原来别人都知道我有这个理想，想自己去做一部电影。其实我觉得这个电影对我的内心来说是一个人的战争，对我自己来说有一个愿望去表达。这个小说是可以改编成一个非常好的电影，它有一个很好的基础。那我要迸发出从影以来前所未有的精力和能力去做这部电影，青春我们从这美好的春季开始。哎，金大哥，哎，金大哥，我对于90年代中那种所有的东西，其实我是经历过的，但我在拍的过程中，我才发现原来那个时代已经
至少时代印象已经找不到了。所以去了20多所大学去寻找他们遗留下来的古董，虽然才十几年，那些已经变古董了。所以这就跟我们的记忆一样，也跟社会发展一样，才十多年的事儿，你只能通过寻找一些角落，甚至于重新搭建场景，才让一些走过90年代中的一些观众发现啊，我确实曾经在这个环境中生活过。为我们青春梦想。漏网之鱼啊，这是谁呀、啊、眼疾手快的呀、啊、怎么每次我吻你你都一定要睁着眼睛？因为我想牢牢干在心里。我觉得女主人公郑薇她敢爱敢恨，我觉得她的反应跟她的态度特别荷尔蒙，非常有青春气息，因为这也是青春很重要的标志。那陈嘉正代表的是那种不管上天给我什么样子的现实命运，但是我通过我自己的能力和努力，甚至于什么都阻挠不了我要达到成功作为我的诉求。对，姑娘啊姑娘排队呢。当也有像许开阳这种我家庭环境挺好的，然后我以为我就是什么都可以做到跟得到，包括像老张，大家都很喜欢其中的一个角色，一直在旁边打魂擦枪。然后对女生都特别好，愿意提箱子帮你擦擦桌子，男生也都不把他当成劲敌，但其实本性特别善良，这也是我们生活中遇到很多的这种人。其实我觉得每一个人他不但代表着一种人生一种性格，也代表着社会的一大部分族群。你刚才那么说你为什么不告诉我？没事没事，姐姐我给你拼命去。你不是看着陈耀正了吧？我怎么喜欢那个人渣。你看我过门反应了。好贱你。不管他们在宿舍里面一起谈理想，或者是他们因为喜欢一个男孩子在学校的大礼堂就登台唱了一首歌，然后包括大家毕业散伙这样的，包括就是说一男一女大学生他们没考在同一所大学，就靠写信打电话这种维持着，然后又特别坚守着他纯情的感觉，都让我很感触。嗯，你有追求美的权利吗？他们有吗？没有。青春应该确实是干很多傻事儿的，然后青春的过程当中如果没有一点有，我觉得最好的青春就是你当时特别认真，但过后一看回想起来自己真傻呀，这是我觉得我对青春一些做过糊涂事儿或莽撞事的一种感觉。对不起对不起，我昨天晚上不知道吃什么东西拉了一晚上。因为我才21岁就已经演了一部戏，大伙儿都知道我了，所以青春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庞大的一个山一样压过来，然后需要你用你仅有的阅历和智商去面对无穷的问题或无穷的这种考验，所以也让我比较的速成，所以也让我就是有一点对于青春的人是比较悲悯的，因为你也可以把青春拍得完全灿烂无际无心无肺，就是它包含着各种元素，但是我总的来说就我个人经历，我对于青春还是有一丝同情在里面的。也许我愿意跟你一起吃苦呢。但是我不愿意。因为我现在的成功是我用做人的失败换来的。我想过很多次跟你再度重逢的情景，这是我名片。不论什么样的女人一旦穿上婚纱都会变得让人心动。咱们两个再喝一杯，你爱我吗？爱情就像一条河，谁不是摸着石头过河呢？虽然我不承认我现在已经青春逝去这样子的，但是看到过去曾经发生的点点滴滴确实不会在现在的我身上过多重复了，但偶尔一疯狂一下觉得哇还是有一股激情在，但是很多错过的事情经过的时间你的做法都不尽相同，所以它里面有一些很简单很幼稚的一些表达跟情绪，我现在再去看它我是一种很宠爱的感觉。
谈满两年，我都没有做别的事情，就是为了这个片子在做工作。我觉得还要拍一个自己有感受、有感觉的电影去跟大家分享。我觉得青春都应该都是有梦想的，就任何一个踏进青春的人，他一定有梦想。我希望我的生活是什么，我希望我将来碰到一个什么样的人，或者我希望在哪个地方，梦想是一定存在的，然后也是无畏的，最浪漫无羁的吧，还是有一点点这种在现实环境下，它还是最带梦幻色彩的一个年代。我打赌你成不了，你要看他们。他们两句说不说你就不用重视。那是一场我和赵又廷打架的时候，突然跟我说，他说郑恺，好像你的情绪还不够激烈，我感觉你还不够恨赵又廷。赵导就说，要不然我扇你一巴掌，你会不会进入状态快一点？这句话还没有说完的时候，一巴掌就上来了。你他妈以为你是谁？啊！就是因为毕竟也是我第一次做，指导演导自己的电影，确实拿出了热情、无畏、坚持、疯狂，全都拿出来了。然后等片子上映以后，那感觉又很复杂，它不是单纯的觉得啊心满意足了，也反正有点淡淡的失落，然后回首过去，哇，真的跟青春一样，再不可再来了。有时候还会鼓励自己，如果下次再做别的事情、做别的工作，你可不会拿出青春的热情和勇气，因为我觉得青春的热情和勇气是一个很伟大的力量，所以也是我们可以创造出很多很多奇迹的时刻。我觉得青春应该像是一个过渡期。这青春就像宫保鸡丁，又便宜又好吃。青春是一个幻想年代，有时候光想想就觉得挺美的。青春就像我身上，看着你抽着抽着就没了。青春是一种无所畏惧，青春是用来怀念的。青春是人生当中最闪亮的一道光。青春是一场落寞的狂欢，不醉不归。中国的电影票房似乎突然成了脱缰的野马，两亿、三亿都不是个事儿了。赵薇和她的致青春迅速飞过三亿票房，向高处狂奔而去，毫无疑问要祝贺她。但是要相信她自己也明白，要想成为一个更好的导演，票房不是标准，而是要看她的第二部、第三部电影如何。这句话很不错，而且是她自己说的。中国之大，无奇不有。今天讲两则雕像的故事。一是湖北恩施某高中为本校去年以668分考入清华大学的状元，在校园里塑了一座雕像，认为此举更能激励他的师弟师妹们好好学习。可惜这两天在外界的压力下，已经开始拆除这个雕像。与此相比，另一座雕像则更加无厘头。洛阳偃师龙华欢乐园内，人们突然发现一尊留着大背头、很现代的弥勒金佛，仔细一问才知道，这是该企业创始人的人物肖像。由于太过有创意，现在已经开始整改。也是，如果都按这个路子去建塑像，早晚观音等塑像也会千奇百怪、超短裙、现代化。可惜你这个时候会想，此时此刻的一些中国人究竟怎么了。好了，接下来看本周还有其他哪些特写。在刚刚过去的五一小长假，东岳泰山景区的游客接待量又破了纪录。从4月29号0时到5月1号14时，62个小时内的接待人数已突破18.6万人。而随着游客数量一起不断被刷新记录的，还有被扔掉的垃圾。你看平时我们一个队的话能出10吨垃圾的话，过节的都能出30-40吨这个样。这个山上这一天得有这个几十吨嘛。今年46岁的张斌在泰山上干清洁已经整整10个年头，小长假这几天仅仅是南天门区域的垃圾量，平均一天就接近20吨。这意味着，即使南天门卫生队所有64名队员同时工作，一个人一天也要靠肩膀挑送600-700斤的垃圾。而相比于清扫路面，张斌更常见的工作状态是要在几乎垂直的悬崖峭壁上穿梭。有的地方实在是太高，我们这个绳子是60米的，60米有时候都够不到，
有的还得加绳子。在这种情况下，就是一个是危险性加强了，再就是加大了，再就是这个难度也加大了。张斌口中所说的危险，不仅仅是指自己。由于他脚下正是人流最密集的十八盘景区，一旦不小心将岩壁上的碎石踩下山崖，后果将不堪设想。五一小长假以来，以前每天下去三四次就能清理干净的区域，现在连着下去十几次也很难全部清理干净。有的劝阻也有说一些不好听的话的，你像说这个我们不准你们不都失业了吗，这种话的原因，但是还是少数。游客越来越多，垃圾就越来越多，对景区的管理者来说这似乎不言而喻，但游客多了还可以分段截流，甚至拉起人墙进行疏导，这垃圾多了似乎就只能多派人手加班加点的进行清理。事实上，出门游玩轻装上阵才是最好的选择。游客们之所以背着大包小包的方便食品进入景区，并不是没有原因。三菜一汤的事儿呗，这鸡呀、豆腐、茄子，哎，都带两块，光这一个鸡就挺好的。泰山一般都是吃野菜、蘑菇炖鸡，还有干梅。醋炖鸡。我们家这边280。6块钱一个馒头，15块钱一碗米饭，蛋炒饭一盘就得56元，而这盆打着泰山三美旗号的特色汤，最便宜的也得60多，里面名副其实的也就三样：白菜、豆腐，还有所谓的山泉水。如此离谱的菜价，让不少游客望而却步。早已爆满的景区里，唯独几家餐馆缺少点人气。你为了方便多少钱这个？这就是定着是2块钱。好的，看一下。你们觉得价格高吗？能不高吗？啊，能不高吗？要我和你这种体格是我推到一星期这个一世上来啊。吃饭了吗？啊？在饭没有？在饭自己带的。自己带的。啊？为什么不在上头吃啊？太贵了，吃不起。吃餐馆的成本太高，口味又不尽如人意，不少游客就只能自带干粮往山上背。为了减轻负重，吃完的没吃完的几乎都扔在了景区里。或许在不断加派人手进行清理之外，如果景区内的消费可以低一点，菜再好吃一点，这捡不完的垃圾自然也会少一点。下一个周日是5月12号，汶川地震5周年的日子。对这个日子的纪念，在庐山地震的背景下具有了更现实的紧迫感和价值。5年时间里，在汶川地震的巨大震动下，我们的防灾减灾的意识和行动有了哪些进步和改变，还有哪些不足和要提升的东西，都是接下来一个星期以及很长时间该多多思考的东西。好了，下周的事儿咱们下周再聊。新闻周刊祝您周末愉快。